你好，哎，你好。您这边需要拍一个宣传片吗？什么宣传片？就是我能帮您这边拍一个1分钟左右的宣传片啊，拍个宣传片只要50啊，50，这么便宜，再加一顿牛肉。加一顿牛肉。那么你们拍摄的怎么样呢？就我们在这现场拍，拍完剪完在现场给你看。如果满意的话，咱就交换一下，你看可以吗？好，可以，可以是吧？可以用。那我现在就来。可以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。好的。好 ，OK， 好。呢個帶埋其實最爭嘅其實有把號喎。小師傅啊，你站在他旁邊看，大塊一點，對，肉要大塊吃。快11點了，熊哥，久等了。好了。你好。看一眼啊。哇。当美食之都能冠以世界之名，那么你永远也绕不开牛肉火锅。来到潮州，涮上几盘，饕餮一顿，才能算是不虚此行。陈瑞雄从小跟随父亲经营牛场，50年的长青品牌，老一代注重品质信誉，新一代在叠加创新与体验。这是半个世纪长盛不衰的绝妙配合。5000平的牛肉城，在遮阳伞下、喷泉之旁吃牛肉火锅，比起市井里弄，多的是一份优雅和自在。嫩肉、肥牛、吊龙、雪花、石饼、食人，这里的牛肉所有的部位不仅品质一致、分量一致、价格也一致。敢于如此，源自于阿雄对自家牛场的绝对自信，就是要让大家能够用统一的实惠价格吃到所有部位和口感，每个部位的肉只要品质好，都有它的独到之处。对于潮汕牛肉火锅鲜嫩的夸赞已略显世俗，能跨越半个世纪的优秀，更让人有一种入口的幸福感，一种几天不见甚是想念的舌尖记忆。结束了。好，挺帅的。可以吗？可以，帅吧？帅。那是你长得帅。那吃顿牛肉去。好，走。好。非洲包围的感觉真爽。烫牛肉一定不能用沸腾的水。一看就知道好吃。